咋打的？这都没抽到，哎呀，这我蹭个三层，然后没了，难受。真的吵，我天呐！见过吵的没？见过这么吵的？我都傻了。不知道你们听不听见这个声音，反正我是现在很烦躁。真就不修机子，拖时间呗。
最烦的就是我一上线，我看见我自己的核能被偷了。然后我知道是谁偷的。挂死就了。7点。还好我在传送。不得不说，那小子胆子是真的大，辅助的核能都敢偷。加速下板子了，这把可能要平了。皮做不好，OK， 不用评了，这个人失误了。
救不到，救不到，你救不到！我靠！没有决裂啊！我加隐身，我不怕呀。前锋飞了。哎，你搞啊！没修电机，限制没修，不敢修，他也不能凑宝贝，只有默认了。应该是在桥对面，鬼屋那边。他肯定有第二只鸟了，我觉得，跟他拖的时间太久了。现在不出意外，应该是如果无人打中了，就可以直接带走了。没过半啊！没休息，真的我不传送了，不再上。这边不是地窖。乌鸦出的好快啊，还能躲这里面的。
有一个人在跑，还没修梯子。哎呀，什么声音啊？怎么像这炸斧了一样？我都没钱了，你激动个什么？差一台机子呀。当时抽箱子去了。
这就给鸟了呀！我这外头卡了，翻翻就死。 躲，你还绕一圈，天秀是吗？无所谓，他没球了。 这也得救了，你知道吧？保他没用，我插一台电机。 已经在修了，把它挂了，看看能不能守住。因为调香师可能有怀表，骗出来先，没修完。 反正是打团就够了。
摸好前锋，前锋过来救，限制下机子。他只要敢压，敢压我就换市场，要么重新修，重新修了。好，等我换传送。这怎么放不出来啊？小门，墓地跑小门，要时间了，所以我要先挂前锋，抢救。那就代表小门肯定又有人在开，如果限制去救前锋，那就代表小门没开，看他救不救吧。出奇的快，关了一个熊孩子之后，不应该弹那个无刃。真以为我不杀你啊？
抢滩过半。前往死了，他都不会起来的。有眼，这波是死了。真歪呀！应该等一会儿了。不过无所谓，他们这边是要找针，要么就互相摸。现在调香师肯定在抽东西，抽根针，打完自己再过来救。时间足够把这机子踹了。我就知道这调香师带了怀表了，惊不惊喜？你再碰机子，这机子早就被踹了。机子，哇，不仅车来的快的顺点，真的给力。如果刷的人再给力一点，那就更牛逼了。撞了也没用啊，人家没翻转加速，也转不到墓地，只有跑。接长洞了。你是膨胀，你是开球，他肯定要开球的。Yeah.
是不是没死过？挂他换人挂，膨胀啊！都困兽之斗了还装？祭司八成是没带那个，应该没带怀表的。他上把被追了，上把被追了，这把不会被不会带的，可能是刷死了。果然，你也跑不掉啊，你也得拿一刀呀。把他动打。该回去了，我知道他残血了，要过来救人。有点伤啊，他这边有个长洞，就很烦。这个、就好了。不该贪的这一波，应该继续守。那残血我知道他过来了，我想去把那个洞打了，没有了，想跑了，瘫了瘫了，守死就好了，守。前锋射焰，这边肯定是先知。如果是黑妹的话，早就碰那个小木屋的机子了。拿一刀，想转大房马拉松，转不到啊。不打算开球，反正我觉得他救人肯定是要开球的，不可能损的，应该不会有人偷。没有那个困兽之斗，很慢。
白摘了，哎呀，无所谓了。强师救，强师救还是好救的。 这里呢修完了，他修完说不定还能跑一个。 有玻璃盖着不就不透风了吗？玻璃往再造一个火柴盒子，氧气应该不会跑吧？他难不成还能透着玻璃透出去不成？ 这么嚣张！你看那前锋，超伤，黑妹，哎你们，真就板子全下了，然后这边再来一个翻窗加速。 怎么了？挂死就，那能让你挂死吗？哦 ，VIP， 爽，爽，爽。
双人座。打团了。打团了，就很真实。打团没人修机子。在摸人，走位好像是有岸上，不敢滑的，滑就死。他应该没球了，就他最后一点球。怎么犹豫了一下呀？接手就完事儿了。我去追的话白给还在碗子够了。是重新搓了个球吗？笑完了，要么拦住他，要么守机子，我选择拦人。跑医院里了，现在跑的有点迟啊。大把人，59，正正好好。别修，
晚上直接就在月球了呀，我下午可能就飞了。啥屠夫啊！半天没见着，二号机也不来。蜘蛛，我不是示范过一遍了吗？用创造飞了一次，还给你们看了月球。这次是手动飞，上次是开挂飞。谁在放我箱子？手动和开挂不一样，开挂在天上都不需要氧气，这是手动不能乱飞。如果我飞过去，我的火箭是要重造的，我是造了一个晚上的。不能乱飞，万一是死太空里的没氧气了，就完蛋了。海关目的呢？两人一起救。拿他刷分，不仅刷了200，还刷了一波救人分，真爽啊！再刷一波。投了，人类投了。